好，那刚刚看到的是检定，从左尾、右尾和双尾可以分三类啊。那检定的对象从平均值、变异数、比例、中位数啊，大致上有这些，当然还有更多啦，我们只是列一些比较常见重要。那也可以单组样本，也可以两组样本啊。单组样本就检定μ 或其他数值是不是某个特定的值，两组样本就检定这两个样本的 μ 是不是一样。那我们做的结果像刚刚这些操作如果你要检定中位数而不是平均值的时候，你要用 Wilks， Wilkson 的 sign rank，Wilkson sign rank test 是用来检定中位数的啊。那就像 t test 这边的 t test 是用来检定平均值，两个不一样一个是 t test，一个是 Wales test Wales test 是用来检定中位数的那 chi square 是用来检定变异数prop 点 test 叫 proposition。Proportion test 比例的检定是用来检定比例，就是比如说你实验100次，总共有25次成功，另外一次实验100次，总共有30次成功，那这两个的比例算不算一样呢？你能不能否认它呢？这个是比例的检定，用 PRP 点 test Proportion test。Proportion test。那如果是两组样本的情况呢？记得它可以设定变异数是否相等。如果你确定变异数相等，就把它设成true，不然的话你就不要设这个。那另外一个是它可以设定是不是成对的。那如果是成对的话，那它会比较准一点。好，但是不是成对的，你千万不要随便把它设定成成对，这样会检定会有错误。那另外，如果要检定两组样本的变异数一样，我用 VAR 点 test 去检定两组样本那它会告诉你说，OK，p value 是多少，信赖区间是多少。这时候它的对立假设就是。就是两个变异数的比值是不是一？这不再是检定它的差了，是检定比值是不是一那它会告诉你说，比值呢从0.48到2.49都是符合95% 信赖区间的，但是我们现在这组范例的比值是1.09，所以非常在里面了。那从 p 值也可以看到。0.82完全没办法否定它很高那样本的检定呢？这里要检定的是输入比较不一样。样本的比例检定的话，它不再是用那个很多组样本到底是不是，它的输入是说一个阵列，第二个数值代表全部的那个伯努利试验次数，那第一个数值代表成功的次数所以全部伯努利次数分之成功的次数200%，这边呢是400%。OK，那这两个有没有可能它的比例是一样的呢？OK，那这时候检定是检定这个，那以这个结果而言，它告诉你这个 p 值很小，所以不可能是一样它 p 值很小那它的信赖区间应该这个检定的两个比例之间的差两个比例之间的差应该是从-0.24到-0.09，但是我们呢，它的比例应该是0.6几所以没有在里面了。好，那中位数也的话，就是要用 Wilkson
Wilkes 的检定方式，那全名是 Wilkson Sign Rank、哦、那这里Wilkson 它有一些像成对啊、哦、然后是不是精确的检定、哦、这些参数可以下。那所以每一种你想检定不同的数值，你必须要用不同的检定的函数去检定。你想要检定平均值，那就是用 t-test。 如果你想要检定的是变异数，那请你用 var-test、那你想要检定的是中位数，那请用 wales.test。 那如果你想要检定某个比值、比例、就是某个伯努利试验 的比例，这样子两组是不是来自，是不是没有可能相同的话，那你要用的是 PROP、Proportion Test PROP.test、所以这里所做的事情是单组样本跟两组样本的检定方式。那但是我们下一章会讲三组以上的样本检定的时候，你如果要做两两检定，那就有点麻烦了。所以我们有一个方法叫做变异数分析、Analysis of Variance、就是 ANOVA、AN Analysis of Variance， 所以简称 ANOVA、那这个变异数分析是我们下一章要看的，也就是说很多组样本我要检定它是不是都 mu 值都相同、这时候我就可以用变异数分析来做。那这是我们下礼拜会看到的东西、那我们今天所看到的东西大概就到这边。那请各位、去把这一章里面的一些范例你可以自己再试一次，自己试一次，然后把习题，我们出的习题给做一下、这样你会对到底在检定什么，然后你要能解读那个检定报告，然后对于理论上为什么用那些检定呢、其实我们的书上比较没琢磨这边，我可能、下礼拜有时间的话再去把那个数学式补上。 OK， 那大概先这样，那各位先会用，然后我们再把一些数学式补上。那检定为什么用这种分布来做检定？那里面其实以平均值而言，用 T 是很清楚的，因为我们上一堂课有讲过。那变异数而言，为什么用 chi-square？ 这个是我们还没讲的，我们下礼拜再来补充。好，那各位试试看。